大家好，我是星驰坊小沈。今天有一位客户找到我，他说那个玻璃降下来以后自动就升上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是哪里的原因。现在我们把玻璃落下来，一松手自动就升上去了，再落下来，一松手就又上去了。我发现这个主控这个门上的这个开关有点问题，我们现在把它拆下来，看看里边到底是什么情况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扣手一起取下来，把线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开关给分解开，看是什么情况。我们再看看这面，开关回不到中间位置，所以玻璃会自动上升，应该是这个按键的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看看。好，这按键这里断了，刚好我这有一个旧的开关，我们从上面取一个按键安装回去就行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旧的开关上的按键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按键按到这里试一下，我们把插头插上。好，恢复正常。现在我们把开关安装回去。像这种玻璃升降器开关，只要我们轻轻按一下就可以了。像它这种损坏的主要原因是用力过度导致而成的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。咱们下期再见。